我是吟游诗人温迪。火花骑士可莉。我是珊瑚光星海。我叫纳西达。浪花骑士优拉劳伦斯向你致以问候。你好，旅行者，叫我叶兰就好。度假期间的话，我会自称钟离。西风骑士团首席炼金术士巴贝多，我名申鹤，命格孤傻，一生身边人。我叫八重神子。你好，我是来自祖贝尔剧场的妮露。我是芸芸种植星官第十一期公子达达利亚。我的名字是风言万叶，游历四方的浪人。三眼无险仙人萧。黄龙天下第一斗，到此一游。你好，我叫提纳里，是道成林的寻龙官。神里家家主，神里灵人，今后请多指教了。我是赛诺，曾经的大风机关。我是甘雨，月海亭的秘书，为见你们而来。道清神里流太刀树接传，神里灵华参上。网生堂第七十七代堂主就是葡萄我了，欢迎光临程演员，我叫萧公。我是许以沉迷一梦的雷电影。要我报上名来？此行世间我名号诸多，虽然随便一个对凡人来说都高不可及，但与我都已成过往。